我们现在开始上的东西叫做热学。第一个是跟各位谈的，就是温度跟温标。温度就是指东西的冷热的程度，冷热啊，就是所谓的温度，就是冷热的程度。冷热当然是人的感觉，人感觉热，感觉冷。那为什么我们不用人的感觉说就好了呢？第一个是人的感觉呢不够客观，而且能够察觉的范围是有限的。那个不够客观，这个小学做过了，左手右手，一手放冰水，一手放热水，拿起来同时放到温水，一手觉得热，一手觉得冷。所以显然这个冷热感觉是不客观的，每个人的感受也不一样，有人觉得热，有人觉得冷，所以要不客观，而且范围有限，太热的太冷的都不能够凭感觉啊。沙红的木炭你不用手去摸啊，那这个太热的，还有太冷的，我们国中基本上不会遇到太冷的，比如说液态氦、液态氮这种啊，都太冷那也不行，所以过热过冷的也不行，所以呢这些都不能够光凭人的感觉。那不凭人的感觉怎么办？就找一种会随着温度会改变的性质，利用这个性质来帮我测量温度。有很多种，可以看体积的变化是最简单的，还有电阻的变化，还有颜色的变化等等之类的。那么这个叫做伽利略温度计，它靠的就是靠密度的变化，然后呢液体会热胀冷缩，所以这个球会浮上去或者是沉下来，就看最下面那个，还有一个标签说它几度，就是这底下的标签写20，表示它几度，20度，大概，这当然没有很准啊，大概就这样子。所以我可以衍生问你一个问题，如果这个液体是热胀冷缩，然后呢会这下面这个是比较温度低的，这上面的温度是比较高的，他就会问你一个问题啊，那表示这些球谁的密度比较大，谁的密度比较小，什么它会浮起来，什么它会沉下去。 OK， 这个我们再说，叫伽利略温度，靠的是密度的变化来帮我量温度的啊。那我们这种利用某种性质来帮我量温度的东西叫做温度计。我们一般所常用的温度计呢，是利用体积，液体的体积的热胀冷缩来帮我量温度的。我利用的是液体的热胀冷缩啊，热的会膨胀，冷的会收缩，来帮我量温度。那我们常用的有两种，一种叫做酒精温度计，一种叫做水银温度计。酒精温度计适合量低温，水银温度量高，这是跟它的凝固点跟沸点有关系。因为水银的沸点比较高，所以可以来适合量高温，来适合量高温。当然了，我们嘴巴上说它是酒精温度计，但实际上你看到的并不是全然是酒精了，还有一些别的东西什么之类的，好吗？你就是，但是我们考试就记酒精温度计跟水银温度计，啊，适合测量低温跟高温，适用范围不太一样，但是基本原理一样，都是怎样？都是用到液体的热胀冷缩。然后呢我们的管子都做得比较细比较长，干嘛？因为让它膨胀的时候变化会比较多一点，看得比较清楚一点，你格子也可以分得比较细一点，这样会比较准确一点。所以那里面那根管子做得细细长长的，会是让你希望能够容易观察它的变化，有没有它的变化？好，然后没有的话，这是它做的原因。